变比较小，会变比较小。那这样子的话，那就算了，我就不用，那用同学的方法，用同学方法做。就是第一个，我先做一个圆哈，先做一个圆，然后大概拉一个长度。那你如果觉得太小太大，反正基本上要比原来图形大，对不对？那先修剪掉，先修剪掉一下。因为其实用片音复制是最快的，最快。好，那现在啊，这里也要修剪掉，等一下。然后把这一段还有这一段用等距，因为你现在已经知道是10，好，把它10的情况，那这边也是一样，再做一次。然后如果看不清楚，就是我们讲把这个打开，把这个打开，打开的情况是这样子。然后这时候其实基本上大概可以拉出一个弧，那这个弧的弧心跟这个是一样的，跟这弧的弧心是一样，所以其实你可以用起点、终点、起点、中心点、终点、起点，好，你要锁节点。然后中心点靠一下这个弧就看到了，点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要点到这个里哈，点到这里，我再做一次，所以节点，点这边，然后中心点，点这边，然后再来也是节点，也是节点，那这样子就完成，哦，这样子完成，那等于是要经过2个程序。我当初没有想到这个线的情况，因为线的情况是会经过这个弧的弧心，因为同一个斜率出去。因为未来我们如果用偏移复制做，因为有同学学过嘛，其实用偏移复制做是最快，那直接打10，那直接就一直出去了，根本都不用做这个部分。那因为我们还没学过，所以不能这样做。哦，我也逼自己不要这样子做，啊，让自己去想。那其实想了很多方法，那一天用 TK 想是真的有画出来，可是现在画是有点状况，所以我们现在用同学的做法做，那其实也可行，因为这些都学过了。哦，我一直讲，其实大家不知道能不能体会，就是说今天你有3个工具，哦，你可能有武士刀、有机关枪、有普通的自制手枪，你要干掉敌人很容易。假设你只有一支匕首、一把刀而已，你要把敌人干掉。如果你干得掉，表示你功力厉害，表示你的武功够。哦，你工具多，你拿大炮也可以把对方干掉啊。哦，这个比喻大家就比较听得懂。所以我会限制我自己说，假设你不用偏移复制怎么做，那我就会很多的想法，开始想很多的想法。那个想法可能就帮助自己在解题的过程里面。哦，这点就比较重要，提供大家做参考。这同学想的不是我想的。哦，比较同学有去想一些思考一些不一样的题目。那你现在看过来，可能快下课，不过我先讲一下5之44。我的做法会这样子做，我的做法会这样做。我会先做一条线，而且这条线是断掉的线，一直断掉线。我可能会开正交哦，正交我只要画水平线而已，所以我会怎么做？第一个，我先做中间那个部分，所以我是这样做。我不知道长度哦，所以我用穿透指令哦 ，CL 看哦，然后35减掉25除以2，35，我用括号，可能用括号，35减掉25除以2，那知道那段长度，好，这段长度，那这段长度是5。好，然后这边点一下，这边可以点一下，然后再继续，只是一直按 Enter 而已啊，按空白键也可以，反正从这里再画。那这个时候是25减10除以2，括号25减10除以2。那我为什么要这样做？等一下我会解释。然后再来一段，这一样按掉，然后再一次 Enter， 再从这边画，好，然后一样进计算，
CAL。那这个时候是10减掉4除以2，10减掉4除以2，所以括号10减掉4除以2。好，所以是3，那我就画3，那就画好了哈。那所以现在这里应该有3段，应该有3段哦，1段、2段、3段。那你说你做这样要做什么用？要做什么用？因为其实假设没有教偏移复制的时候，你唯一学过的偏移复制，你现在有的武器只有这一个偏移，这里的偏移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个偏移一次只能做几次？啊？一次能做几次？其实可以做很多次，但做很多次的不等距离，你做的等距离的只能做不等距离的只能做1次。好，不等距离，例如说我举这一题为例哈，你看一下这一题都是不等距离，所以我变成我要跳出来，再输入距离、更改距离，再做偏移。我不想这样做，所以我要让它用通过点。偏移有2种方式，一种是给距离，一种是通过点。你从这里先学，因为等一下我就要教偏移复制，所以我先画一条垂直线，通过这个点。好，那结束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再一次偏移复制。这时候我用 T 哦，我用 T 通过点。好，选这个物件，把它放大一点，选这个物件，通过什么点？这边会有一个端点，然后再做一次。你看我指令都没有跳离开啊，这边通过一个点，好，再选，通过一个点，好，结束。我的指令没有中断，我做这条线的目的，是要找到这个点，就回到刚才一开始讲的想法，我不会这个指令，等一下会教，我不会这个指令，我要想比较快的方法去完成，而不是想说，我这边有大炮，有雷射枪，那我挑一个，不是，我现在只有一把刀，我要把对方砍死，那我就要想很多方法，可能要先做陷阱，让他掉到陷阱，我才把他砍到他，或者撒一个烟雾让他看不到，我把他刺死，就要想很多方法，这样其实脑袋才会灵活。我也没有解答，我其实也没有解答，这本书也没解答，所以我是这样做。那这样做以后，其实在长度的部分是90嘛，90，其实我就可以大概拉一个100的圆或者正方形，然后去做修剪，然后慢慢把这个东西修剪出来。那修剪完我再去做倒角，这样子做。那因为下课，所以我不占用大家时间。那等一下我会讲这个，我大概是这样子做。然后这个做完以后，一样这个线可以再连过去。应该是这个线还要再连过去。来 ，OK， 还给你。